接下来我要讲操作说明。当碰到下雨天或地面有太多积水的时候，就可以使用鞋子的隐形雨衣了。首先，先把鞋子的外层拉链拉开，就可以看到里面的防水布。把防水布拉高，将两片防水布的扣子扣上，即可防水。收起来的时候，先把扣子解开，一层一层的往下收，然后收到最下面靠近外层拉链的地方，把防水布隐藏在外层拉链之内即可。如果隐形雨衣破掉没关系，我们里面有做一个内层拉链，把内层拉链拉开，这样就可以更换了。